在林毅事件发生之后呢，这个胡忠信屡屡上节目爆料，不过呢他没有证据，被讽刺内容雷声大雨点小。今天胡忠信下午透过媒体表示，他说他会把手中掌握到的所谓 X 档案的资料呢，在政论节目中公布，然后交给特侦组由检方进行侦办，来证明自己绝对不是空包弹。对于林毅事案背后的共犯，他说他有绝对的掌握。我就是空中预警机啊，627号，如果用一个形容词的话，那叫做广岛的原爆。我只是预测有一个长期的原爆。自称人体空中预警机，连续好几天强劲版面，名嘴胡忠信节目上频频下猛药，被沈富雄批评胡忠信的爆料根本就是不负责任。台湾名嘴文化很恶劣，80%都是为了通告费，名嘴爆料沦为谋生伎俩，病得有够深。但沈富雄相当不以为然，节目上直接呛，若是原子弹没有爆，胡忠信要不要出来负责任，制造社会动荡，名嘴难道只剩两片嘴唇吗？胡忠信惊悚爆料却拿不出具体证据，行有行规，也难怪大佬级的名嘴会生气说重话，就怕这么胡乱爆下去